朕将勘抚一案，臣概不知情，乃是受人构陷，望万岁爷明鉴。奴才朝定司萧铎，自镇江而归，为万岁爷奉上镇江贪腐案的罪证。恭迎萧掌印。我一路钻营薄命，最后终于坐上了昭定司掌印这把交椅。这些年，除了曹春昂和七郎，无人再知道我的秘密。昭定司之外，你是头一个。这些年，你一定很苦很累吧？周演了这么些年，确实有些乏累了。但如今一口气跟你说出来，倒是有种逃出升天的感觉。若不是这出移花接木，我可能一辈子都见不到你。这些年的苦，也算是没白挨。你个狗东西，既然说了喜欢我，那便是我的人了。以后不允许你再吃苦，我会心疼的。将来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不可以再瞒着我。好，我答应你。